生死原来是有距离的，那距离原来不过是一味还没熬好的药，一句未说完的话，一片未来得及落在深秋的夜。医书里，红豆为相思，雪见为回忆。可纵然漫山雪见，满庭红豆，回忆却依旧清晰，相思也丝毫未减。大抵是爱意难以释怀，遗憾总是在风中徘徊。但岁月似沧海，我孤舟难渡，最终也未能如愿见到你两鬓斑白。你走之后的第五个春秋，我浮身见情暗蒙尘，弹指一瞬，恍然觉得我们并没有什么区别。地上葬着你，而人间葬着我，灰尘落在你的棺木上，红尘落在我身上。也许很多年后，也会风尘仆仆地走到我面前，弯弯眉眼，便会曾经那样好看，道一句：“你走后的人间，唯余风雪漫天。”